各位朋友，大家好。自从中美贸易战以来啊，北京的外交呢，它的主轴一直就是反美、反美国。北京的官媒也跟着发起了一轮又一轮的对美国的大批判，它是一个全方位的，从各个方面对美国发起批判。而且呢，整个的北京的宣传口径啊，就是一般的中国的老百姓，你说几句美国的好话，他都要被封口、被封网。在这么一种气氛之下呢，北京体制内的官员就更没有人敢说美国的好话了。最近呢，这几个月，北京的外交部的战狼啊，他更是对美国叫主动发起进攻，不仅是把病毒的来源要甩锅甩到美国身上，而且呢，外交部发言人对美国的批评啊，他用词也是越来越凶狠。比如说前两天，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呢，他评论美国的政客叫做无耻无德，用这么凶狠的话来批评美国人啊，这是过去北京外交部不是这么用的。在过去呢，北京的官方媒体，你像《环球时报》的这样所谓二流的媒体啊，他对美国是说这样很凶狠的话。后来呢，又上升到人民日报、中央电视台这样一流的媒体，也开始对美国说凶狠的话。但是呢，外交部发言人他说话还是比较客气的，还没有说这样凶狠的话。因为外交部它和宣传部门是不一样的，外交部它是要搞好国际关系，它并不是要搞砸国际关系。而且呢，外交部它也不是负责宣传的，所以呢，过去外交部一般对美国的评论都是采取比较，就是不会直接去批评美国说话，或者是说的都比较低调，或者是说比较中立。这样的很明显的用这种很凶狠的话来批评美国，都是那个宣传部门干的事情，不应该是外交部门干的事情。所以呢，现在呢，北京的外交部门也上升，直接开始对美国开始等于是破口大骂，说美国是无耻无德，说这么凶狠的话，那过去北京外交部门还真是没有这样的事情。但是呢，最近又有奇怪的事情来了，就是北京外交部这一股反美的狂风啊，突然出现了风向，出现转向了。今天4月6号，北京的驻美大使崔天凯啊，在美国《纽约时报》公开发表文章，居然啊，他对美国进行了赞美。在北京体制内的官员啊，他敢于公开赞美美国啊，这个应该说是让人感到很意外。因为当前的北京宣传口径这个背景啊，它就是反美国嘛，而且北京的外交系统也明显是有一个反美的狂风，他们那些战狼都纷纷的对美国发起进攻。在这么一种背景下，北京的驻美大使崔天凯居然他敢公开发表一个非常亲美的文章，这当然是一个非常不寻常的事情。崔天凯在《纽约时报》发的这个文章呢，原来的题目啊是中美双方应该合作共同抗击冠状病毒。在翻译成中文之后呢，崔天凯这篇文章它的题目被翻译成同舟共济，定课时间。不过呢，很多中国的网站在转载这篇文章时候啊，他在题目中就用了崔天凯这个文章里面最亲美的一句话，就是崔天凯说：“我喜爱的纽约。”一般来说啊，北京现在这些体制内的官员啊，如果他说他喜欢美国城市纽约，这样就显示出来这个官员他的政治立场不稳啊，他有亲美的倾向。这种政治立场不稳，对于北京现在的这个政治整个的政治情况来说啊，你这个人好像出现这样的情况，不是对他本人太有利。所以呢，一般来说，现在北京这些体制内的官员啊，他都不敢说或者不愿意说这种表现自己政治立场不稳的话，因为你显然这个话对他自己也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好处。可是你说这样的话，就会给自己惹麻烦。很多人都应该记得啊，在去年的时候，北京官媒还在展开一个反美的大批判，他公开批判中国所谓的崇美、媚美、恐美的奇谈怪论。就是在这样一个反美的背景之下，崔天凯居然敢说我喜爱的纽约，这句话一听上去，显然就是
他这个嫌疑很大，就是从美这个媚美的嫌疑是很大的嘛。崔天凯他居然不怕这样的嫌疑，他不怕被扣上从美媚美的帽子，这显然并不是说崔天凯这个人胆子特别大，而是说明中国的政治风向正在发生变化。这里我们就摘录几段崔天凯的这篇文章。崔天凯的文章说，纽约是我最喜爱的美国城市，我曾在这里工作和生活。而今在新冠肺炎疫情肆虐下，这种欢腾喧嚣的不夜城却被按下了暂停键，我很痛心。我始终坚信，我和无数人喜爱的纽约能挺得住，熬过去。崔天凯就公开说他喜爱纽约，这完全就是一种从美媚美的调子嘛，让美国人听上去当然是感觉比较舒服，可是让中国那些反美派强硬派听上去肯定是非常的不舒服，他们很难容忍北京的驻美大使说出这样的亲美言论。所以呢，崔天凯的背后如果没有人支持他的话，他应该不敢这么说，毕竟呢，崔天凯并不是崔大炮，他不是任志强。崔天凯的文章又说，不久前中国也遭受了疫情的迎头痛击，因此我们对美国人民的痛苦感同身受。我们铭记在最困难的时候，世界各地的朋友给了我们慰藉和帮助，其中很多是美国人，很多是纽约人。现在我们也愿真诚回报他们的善意，与他们共度难关。崔天凯就公开说在中国最困难的时候呢，很多美国人，很多纽约人是给了中国帮助的。现在呢，中国也要真诚的回报他们的善意。崔天凯公开说是美国在中国最困难的时候曾经给中国帮助，这个对北京外交部发言人他的说法是一个打脸。因为按照北京外交部发言人的标准说法呢，美国并没有向中方提供任何实质性的帮助。就在前几天4月3号，北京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他还说呢，美方曾经宣布向中国等国提供1亿美元的援助，但是我们一个子儿都没见到。他还说想问问美国欠联合国和世卫组织的会费，不知道美国交清了没有。也就是说呢，北京外交部发言人他是不承认美国对中国有什么帮助，当然也更谈不上感谢美国的帮助了。然而崔天凯的说法就是和北京外交部发言人完全相反崔天凯不仅是承认美国在中国最困难的时候给了中国帮助，而且说还要回报美国的善意。崔天凯这个说法当然就是跟北京外交部发言人唱反调了，等于是对外交部发言人的说法打脸。崔天凯的文章接着说，围绕疫情，中美两国间有一些不和谐的身影，但现在不是相互指责的时刻，现在我们需要团结合作，互帮互助。我们要保持清醒，明辨是非，对那些企图煽动种族主义、歧视仇外，把别国或别的种族当成替罪羊的愚蠢言行说不。这样的言行不仅会严重破坏我们当前合作抗疫的努力，也将埋下猜疑甚至对抗的祸根，将我国的人民拖入险境，甚至殃及全球。崔天凯这里这么说呢，就是说中美两国之间有不和谐的身影。当然了，他这里呢也有指说美国对中国的一些所谓的批评或者指责，但同时呢，他这个话其实更是针对北京说的。因为呢，现在北京外交部就发起了一场对美国的大批判，他们要煽动中国老百姓对美国一种仇恨的心态。所以呢，崔天凯就把这种仇外的煽动宣传称之为愚蠢言行。那么按照崔天凯的说法呢，北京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他们那些话呢，当然就是属于愚蠢言行了。
而且呢，崔天凯他还进一步批评这样的愚蠢的言行会埋下中美两国对抗的祸根，将我们拖入险境。崔天凯这么说，其实也是要求北京外交部发言人就是停止这样的愚蠢言行。崔天凯的文章最后说，前几天纽约市民自发相约在各自阳台、窗台为奋斗在抗疫第一线的医护人员鼓掌，这展示团结的一幕让我深受感动。我在掌声中听见了人们的爱与勇气，听到了这种城市的坚强和韧性，这是当下艰难时刻里的希望和光明。我期待着下次去纽约逛一逛充满着爱和生机的街巷，去百老汇再看一场歌颂爱、勇气与希望的音乐剧《狮子王》，相信这一天很快会到来。孙天凯这个对美国、对纽约的评论完全是用正面的、用赞美的语气来描述美国现在这个抗疫行动。崔天凯称赞纽约人的爱与勇气，说纽约这种城市有坚韧和这个坚强，这些说法和北京的官媒他们的宣传调子完全不一样嘛。因为这段时间以来，北京官媒对美国这些抗疫行动都是一种负面的报道，所以这个嘲笑的口吻来报道，说美国不行要赶紧抄中国的作业。所以呢，崔天凯这样子很正面的、甚至赞美的语气来说美国的抗疫行动不仅是打破了北京官媒的一贯说法，更是跟北京外交部发言人唱反调，对他们打脸。不仅如此呢，北京也开始对这个北京自己的疫情防控工作这个批评的声音也开始出来了，特别是对钟南山这样所谓科学家发表不负责任的言论也提出了批评。比如呢，北京医学科学院院长王晨在接受采访的时候他就说呢，他就等于说对中国现在的疫情防控工作就是泼冷水他说别以为现在已经胜利了，他就说呢，现在胜利的人呢，他们只是缺乏想象力。王晨他还特别说到我们应该少一些说漂亮话的人，多一些目光冷静、头脑清醒、行动稳健的科学家。王晨批评的所谓说漂亮话的人，当然就指的就是钟南山了。因为最近一段时间以来，钟南山他越来越是说漂亮话，他就脱离一个科学家应该有的科学态度，说一些不符合常理的乐观的一些言论。比如说，钟南山不久前接受采访的时候说他就用非常肯定的语气说中国不会有第二波疫情的爆发。钟南山这样的说法显然是一个不负责任的说法，因为在全世界这个疫情都在爆发的时刻，中国应该说很难独善其身。那么现在中国应该做的事情是怎么样想尽办法全力去避免第二波的疫情爆发，而不是说什么漂亮话，说中国不会出现第二轮的疫情爆发。你既然不会出现，人们就不会去那么认真的去防控了。所以钟南山说这样的话，显然是一个不负责任的话。总而言之呢，现在中国的政治风向真是开始变了。驻美大使崔天凯他敢于公开发表这么非常明显的亲美言论，他敢和北京外交部发言人的说法公开是唱反调，这是过去没有过的事情。所以呢，这一次传染病的疫情引发中国的政治上出现什么突变，这应该不是很难想象的事情。好，今天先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希望今后继续得到朋友们的支持和帮助。明天见。